秦之物，水在这边，你抢破布干什么？破布能当水喝，他是可糊涂了吧？土间水不能硬喝，这块布能从风里接水。风里要能接水，风沙堡早成江南了。秦之物，别拿全族的命陪你发疯！这水有毒，赵恒峰是要我们死，孩子不行了。我去把他们拖回来。回来！你追不上，追上了也换不来水。那你让我看着全族渴死？这井水下层发苦，不能抢着灌，孩子灌下去更活不了。想活，就别再往孩子嘴里灌苦水。风里怎么会有水？风里有湿气，不能挂水，被风处能流水。这就几滴，能救谁？先救快死的。真有水！他咽下去了。看清楚，破布不是裹尸用的，它能从风里接命。不想明早被数人头，就把破布都捡回来。真能接出来！要不是你爹丢了风沙堡，秦家何至于喝风水？就仗天亮再吵，今晚先活。捕物队挂布，固沙队扎枯刺，守井队只取上层水，水账队记谁干活谁领水。还要记账？不记账，今晚抢水，明天抢命。夫人跟我补布。能站的都过来，先把枯刺扎稳。都快3更了，才这点儿。夜里湿气重，布挂得越久，接得越多。可有人说了，捕物太慢，不如再去抢井水。谁说的？让他去。苦井下层的水，让他一个人喝完。他就是说说，说说也要听清楚。第一罐清水出来之前，没人去抢苦井。这层水能喝吗？这一桶可以，留着。就这一桶？对，今晚只取这一桶，等布场那边出水。孩子和老人过来。就这点儿，今晚再挂一夜，明天早上还有。是清的。收好布，今晚还有。头儿，秦家那边还有人。怎么还没死？罪族私取天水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罪？赵插头，你看清楚，这是你昨天丢下的破布，这是你昨天丢下的枯刺，这是你昨天丢下的猎毛块。风里的湿气是你的粪力里带来的，我们没取一滴井场的水。你来数人头，一个都没死。赵差头，你回警场报什么随你，但有一条你得记清楚，这些破布是风沙堡正式粪力里的物资，我们没越规矩。哼，他肯定去报警场，警场来人了怎么办？水账在，我们就有说法。捕物队，今天把第3步布挂起来。固沙队，把北侧枯刺再补2排。守井队，上层水每天只取1桶，不多取。水账队，每天清晨报数，记谁干活谁领水，谁没动。昨夜捕物小半罐，苦井上层1桶，老人孩子优先分，青壮未领。记好，每天都这样记。领水按工分，没干活的这一轮不领。孩子和老人呢？孩子老人优先，不算工分。都听见了，散了干活去。秦氏罪族，听清楚，风沙堡用水统归警场，你们的布场得向警场报备。布场用的是天上的湿气，不是警场的水，都归警场。哼，风沙堡可以供你们内清水，换你们10个青壮去警场做苦役。管事，我问你一件事，说，你们的清水够不够300口人喝？够，每天够，每天够。第一天，捕物小半罐，苦井上层1桶，孩子老人先领，青壮按工分。第3天，捕物1罐出头，苦井1桶，3天涨了1倍。再给我7天，够全族1日2口。说得好听，7天后呢？你们要什么一直有？7天后我来跟你谈。现在我不拿青壮换水。你拒了警场，出了事你担得起？出了什么事？族里300余口，第1天没死，第2天没死，第3天还没死。你来是要帮我们，还是要我们欠你的？管事，他们真能靠布场撑下去？
撑不撑得下去，不由他们说了算。回去告诉赵恒峰，盯紧点。他们不会就这样算了。我知道。那你还惧？拿了青壮，剩下的人靠什么干活？仗在，我们就有底气；仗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没用，风太大，布根本撑不住。布都歪了，今天的水没了。早说了，风大的时候靠布不行。昨晚风里的2根枯刺松了，没人去补，今儿早就这样了。不是布的问题，是风没被挡住。怎么挡？风这么大。低风离，让风从上面过，不让它从正面打布。真稳住了。枯刺不是废柴，今天把缺口全补上。这一排扎完，风再大也不怕。风再大，多扎一排。捡枯刺的事儿，让妇人去做。第2排风梨什么时候扎？今天扎完第1排，明天扎第2排。行。今天起，风梨补扎算固沙队公分，每补1排记1格。这枯刺，以前我真当废柴。能挡风的，都不是废柴。听好，从今天起正式定量，每人每天半碗，老人孩子先领，青壮按公分，没干活的停领1轮。半碗够吗？够活着，不够舒服。再来1碗，规矩是半碗。我干了1整天活，半碗不够。昨天你在哪个队？水仗队员，查昨天的木片。昨天固沙队缺1个人，就是他。没干活，这1轮停领。规矩说清楚了，谁都一样。他媳妇儿昨天在补布，他自己偷懒儿。你这样弄，他家今天一口水都没有。他媳妇儿的份照领，他自己的停1轮。大伯母，你管补布队，今天能多缝几块布吗？能。布多1块，水多1滴。你管好补布队，我管好水仗。都过来，今天多缝2块，算公分。这些不挂，留着备用。他今天下午去固沙队补工了。明天的水，明天领。他们砸布！警场令：风沙堡地域内所有取水设施统归警场管辖。你们的布场没有警场封签，违规。你们砸的是我们的命！罪族没有资格涨水。让开！砸完了，挂上去。固沙队，把倒的架子扶起来。这些布是哪儿来的？族人的旧衣，不是警场的。你砸的是你们自己的份力，这些不是。砸了又挂，他们还有备的，一口都没倒出来。下次来，把这些旧衣布一起收走。收走之前，把你收走的理由写成文书，加警场封签，送到我手上。没有文书，你们是抢劫。看什么？看你们怎么弄的，砸了还能挂。布是备的，架子是扶的，砸1排挂1排。你们的布哪来的那么多？旧衣边缝的，你们身上的旧衣也可以换水喝，1块手掌大的旧布换2口水，规矩一样。记上。这粮没法吃，硌牙不说，吃了肚子疼。就算馋沙也得吃，不然熬不住。这是官府发的粮，本来就掺了沙，还是路上进的沙？2种都有。今天风从西北来，这是做什么？筛粮。沙轻粮重，顺着风斗，沙先飞。补务队今天抽出4个人来筛粮，顺风斗布，一次筛1捧，筛完入账。这法子真能把沙筛干净？
筛不干净，能筛掉大半，剩下的沙粒小，吃了不硌牙。从今天起，粮也入账，谁筛粮，筛了多少，发了多少，都记。粮账和水账一起管，水粮一起管，才算数。这是风向牌，布袋飘向哪边，风就从哪边来。火不着了，有人烧布！有人故意放的，趁夜来的。有油味，和上次警场水叉身上的味道一样。两个人从东边墙根过来，脚印间距宽，走得快，踩过去的时候身上带着油布，蹭到裤刺上了。人往哪儿跑了？北边，还没走远。别动！是警场的东西。留不留着？两个人压到族人堆里，等天亮。裤刺断口上有油渍，沙印从你们蹲的地方出发，路过不留痕迹。这两人昨夜烧了我们2块补物布，油布、沙印、裤刺断口都在。怎么处置？压着，留作人证，等警场下次来人，当面对质。从今晚起，守夜2人换成4人，东侧单独加1个。哪儿来的？跑商队的，就是来这里找水的。听说这里有人弄出了清水。跟我来。听说这里能换水，我们愿意出价。出什么价？银钱。银钱在风沙堡买不到东西。那你要什么？旧布、陶罐、粮袋，你们有哪样？旧布有，陶罐2只，粮袋空的3条。2只陶罐换2人份清水，3条粮袋换1人份。旧布按大小算。就这点儿，够你们撑到下一个补给点。这是你们的水票，凭票取水。你们这里有规矩，有规矩才能换，没规矩谁都靠不住。这水是从布上接的。对，风沙堡以前是死地，没人停。现在有水，就不是死地。我跑这条路10几年了，风沙堡从没人停过。以后会有人停。我下次来还能换水吗？带能用的东西来就能换。这是这次的交易凭据，我留1份，你留1份。做生意讲究对账。记上了。他们还会来？会，有水的地方，商队一定会来。什么人？边堡的兵，前哨撤了，我们没地方去。听说这里有水，这里是秦氏水厂，不是驿站。就要口水，不白要。我们能干活。你们会什么？守路、巡查，能打。守路换水，怎么守？你说。从风沙堡到东边10里，每天早晚各巡1次。发现有人靠近布场，提前来报。另外，商队来了帮卸陶罐，走了帮清沙路。就这些？就这些。每天2人份水，按天结，缺1天巡，扣1天水。行。就这几个残兵，靠得住吗？靠不靠得住看账，他们缺1天，扣1天，自己心里清楚。万一他们跟警场勾连怎么办？水账队每天和他们的巡路记录，合不上，当天停水。今天东路没有发现异常。好，让他们明天照此巡路。你打算让他们一直守？守路的人越多，警场的人就越不好动手。水厂要活下去，光靠族人不够，要让外面的人也觉得这里的水值得护。良久上次说风沙堡从没人停，现在1天来3只。消息传出去了，有水的地方商队自己会找过来。管事，这几天来的商队原来都走警场那条路的。我知道，要不要现在去拦？拦什么？他们换的是天上的水，不是警场的。备马。
去报严大人。什么事？军需官严鹤年要查风沙堡醉族私设水厂，军需官的印不是警场管事能用的，比警场管事还大，大得多。他管水囊、防风布、粮草调拨，来了就来，仗在，不怕查。严鹤年要来查我们，军需官要来查，我们怎么办？我们怎么取水、怎么记账、怎么换物资，都在木片上。他来查，就让他查。万一他不讲理呢？不讲理的人怕账，账越清楚，他越难动手。严鹤年和边堡那边的韩荣副将关系不清白，我们在边堡时就知道，他一动，韩荣那边也会跟着动。从今天起，每一笔换水记录都要2个人签字画押，不能只有水账队1个人记。奉军需官严鹤年令，查封风沙堡私设水厂，醉族无权涨水，即刻停止取水交换，布厂移交警场接管。查封？我们靠这口水活命，他凭什么查封？军需令依律执行。当众宣读。知我这次真的完了吗？你爹当年守边，一直说防风布和水囊没到位，没人信他。所遗的文书持假，有报其意等，并震没金户。等一下，我有1条要问。你念了4条违规：私取天水、私设设施、扰乱警场秩序、影响商路补给。正是。但是没有第5条。什么第5条？风沙堡原配的防风布和水弹，按例应当足额到位。我们到的时候1件都没有。你们列了4条我们的违规，却没有提这里为什么没有官配物资。防风布去哪儿了？水囊去哪儿了？这份文书1个字都没写。你说防风布和水囊，这和你爹有关系吗？我不知道，但文书回避了这件事，说明有人不想让人问。你爹当年守边，一直说物资不够，我们都以为他是推卸责任。现在还不能下结论，先找证据。谁还保着秦家当年的旧行囊？没丢的都拿出来。这是你爹临走前交给我的，让我走到哪儿带到哪儿，说里头的东西不能丢。这里标着防风布架设点12处，但我们来的时候1处都没有。你爹当年上报过，说防风布没到位，水囊也少了大半，上面回说已经发出，让他自己核查。核查还没结果，风沙堡就失手了，然后就成了他的罪。这是水囊出库时随货同行的凭据，货运到交接处，发货方把这半枚封签交给收货人，证明货已到交接点。我爹手里有这半枚，说明货到过交接处。对，货到了交接处，封签交给秦父这一带一段，手续走完了，货消失了。到了交接处，还是没到风沙堡。交接之后有人结了，不是没发货，是货在半路没了。这枚封签和旧房图从今天起不能离手，谁都不许动，谁都不许说出去。你打算怎么用？现在还不够，封签只能证明货出库，不能证明去了哪里。但这是第1块，后面还有。这些年，我们骂他守边无能。这是假的。格式和真账一样，数字往大了写，商队名也换了一批。真账已经转到陶罐堆里藏好了，这里只有这1块，放在这里等人来拿。警场那边想知道我们有多少存水，换了什么货。如果他们的人今晚来摸账，摸到的就是这块。你带2个人守在那边，不用出声，等人进来之后再来。
拿了什么？路过，找地方避风。这是我们的账，你路过顺手拿的？这是严鹤岩府上的取水牌。他是严鹤岩的人，我不认识什么严鹤岩，这牌是别人给的。别人给你一块军需官府上的取水牌，让你来摸我们的水账。压着，留到天亮。昨夜这人拿了我们的水账，身上带着严府取水牌。警场查封还没结果，严鹤岩就让人来摸账了。他急的不是账，他怕账里有他不想让人看见的东西。假账木片单独交给秦城月存着，取水牌和其他证物一起在木匣里。你们封路了！补给井那边说前方2口井都封了，不让取水。谁封的？有兵，说是边保军令，补给井暂停开放，另行通知。边保的兵封的。是韩荣，去，把今天的水账拿来。补给井封了，秦氏布场的水呢？是不是自己存着不发？就是，这几天收了那么多陶罐旧布，水都换给商队了，我们怎么办？没有的事，乱说什么？你们秦家自己知道。都站好，听账。前日补物量32罐，其中换给商队8罐，族人领水24罐，苦井上层取水6罐，全数留给老人孩子。昨日每一笔都在木片上，谁要核，现在可以来对。缺水不是我们藏的，去补给井看一眼，封口上有没有新加的锁扣？我去看。新装的，这锁扣最多装了2天。井沿白痕上有人踩过的印，不是风沙自然盖的。之前来的时候这里没有。风度痕迹在，是新装的。记下来，把锁扣的样式和位置刻进木片，留账。缺水从哪儿来的？现在都看见了。昨晚巡路，在补给井东边的沙地上发现车辙，深的是重载的车。往哪个方向？往东北。昨夜是北风，北风压沙，东北方向的车辙应该还在。我们要去追。带良久一起，他认识那边的路。这辙往旧宝仓那边去。旧宝仓在哪儿？废弃的边保物资仓，前几年就停用了，没人去。轮印左侧已经有偏，右轮比左轮深，说明右边载重更重。走。
方锋布和情妇旧房图上标的规格一样，织纹是编宝标准配给，数量呢？残缺，只有配别墅的一小部分，大部分不在这里。这仓封掉很久了，里头的东西从没人提起过。昨夜北风，沙是从北往南填，本侧边缘保存好，南侧有风沙覆盖，说明车是晚上来的，风起前已经走了。有人昨夜来取过东西，或者送来了东西，但不管哪个，留了痕。仓里的空水囊、防风布和车辙一起记账。良久，你能签字作证吗？能。你们找到旧宝仓里的防风布，我想起了一件事。8年前，我跑这条路接了一批货，说是从军需库发出，要送到风沙堡。送到了吗？没有。走到中途，有人来改签，说目的地改了。改签人是谁？让我们转送别处。致清楚，上面的印。当时只看了印，是军需官的印。这5块木片是当年的原始票据，我留下来是怕日后对账用。票据上的批次和我爹旧房图上记的配狗批次年份对得上。这就是当年说发出去了却没到的那批。改签更之后发去哪里，票据上没写，只说目的地变更，但两边的货物批次对得上。这是你爹当年整理账目用的，一直压在随身的布袋最底下，我没动过。这页后面断了，序页呢？不在行囊里。断口是刀切的，不是自然足就。你爹当年说有份账对不上，没来得及报完，风沙堡就失守了。军需官有令，收缴风沙堡私存票据和水账，立刻交出。军需官的令要有封签，封签在途中，口令先到。没有封签，不是令。识好歹。没有军需封签，不是官差，按私闯处置，送到守路口，让他们自己走。把票据和银册断粘一起存进去，今晚家人守着。秦之物何在？什么事？军需官奉令，押解秦氏罪卒，私设水厂主犯，收缴账目。秦之物以私设水厂、扰乱商路为名，随我走一趟。账目上缴。账目可以看，但要当众验。你没有资格提条件。要带人，先从我过。我是商队，也是见证人，要验账，我在。
你以为一群罪卒能挡住军需令？我以为仗能挡，当众验账，有问题当场说清楚，我不躲。请上级经政官复核，账在，人也在。我们等着。账目政务票据分开摆，等军政官来，一条条说清楚。他真会请军政官？他不去，商队和残兵也会传出去，他没得选。本官奉命复核风沙堡水场争议，双方当众陈述，本官记录，政务当场核验。秦之务，先说。这是秦父当年收到的发货封签，货运到交接处，秦父签收，封签交到秦父手里，手续走完了，但从交接处到风沙堡，物资消失了。这是商队当年运送同批货物的票据，走到中途被改签，压的是军需官印。票据上的货物批次和秦父旧房图上记得配给批次年份一致。这是我经手的票据，当年改签的印我认得，是军需总库的印。旧宝仓里有空水囊和残缺防风布，囊上封签已被撕走，防风布数量只有配给量的一小部分。车嘴从补给井方向通往旧宝仓，当夜北风，嘴印北侧保存完整。这是秦父留下的风沙堡旧房图，上面标注12处防风布架设点，我们到的时候一处都没有。旧宝仓里残存的就是这批。车嘴从补给井方向通往旧宝仓，当夜北风，嘴印北侧保存完整。车则是我发现的，当夜风向牌记录是北风，折印本侧边缘保存完整，南侧有风沙覆盖，说明车是当夜风起前就走了。补给井封堵的新锁扣也是我查到的，最多装了2天。这是在摸账的中间人身上搜到的，背面压着盐府取水牌印记。一块水牌证明不了什么，加上军需印来文、改签票据和旧宝仓的空囊一起证明。严大人有何陈述？旧宝仓的物资改遣命令，均系韩荣私自调配，军需库账目完整，本官从未授权。你说什么？改签令上压的是军需官印，不是边保副将印。印可以借用，账上查不到本官指令。账查不到，是因为你让人撕了银册续页。修保银册缺页一事，如何说明？断口是刀切的，不是自然磨损。续页不在秦父行囊里，也不在风沙堡。政务记录完毕。水囊封签、改签票据、旧宝仓实物、取水牌、补给井封堵痕迹、银册断验，6项证物，2名见证人，商队头梁九、守路兵头均已当场陈述。2位大人各执一词，互有指认，本官上报复核，待上级裁定。2人随本官回蜀，不得离境。
上级复核已结，严鹤年、韩荣侵吞军需物资，伪造账目，封堵补给井，查实。2人押解上报，听候上级发落。秦氏原定师承主罪，因物资断供证据成立，核减为连责流放。原判主罪不成立。风沙堡水厂经核查账目清楚，交易有凭。即日起，秦氏改为风沙堡守水户，依规管理水厂，向过路商队和官路收取换水凭证。守水户。我爹当年要是知道，能活到今天就好了。我当初说你爹手边无能这句话，是我说错了。补务水账每日公示，换水需持木片凭证，族人、老人、孩子优先，外来商队按物资兑换。湖景上层水不得私取，所有记录2人签字。这就是你们的水规，以后谁来都按这个来，官来也一样。我下趟带商队过来，带新陶罐。记上。这是第1页你挂上去的那块，我一直存着，没有汇进部架里。当初你拿这个拜封，我以为你疯了。没疯，就是拿来接水的。